老师好。你好，我是胡夏。来准备。就是这个眼镜，其实你现在其实是装饰性的了，对吧？是一个保护色。不管它是什么，就对你来说，第一要保证它不掉，因为你要跳舞，你不是只站着唱歌了。我看到的是一个安静的他和现在一个活泼的他，所以对我来讲，我觉得还不错。就是挺对比的，对，是这样。那个刚刚修老师说的那个部分啊，就是是确实是一个非常一开篇就是会把那个分数降得很低的，了解。对，因为你的那个等是一个非常露怯的一个部分，那个空拍的停顿就让你的分数啪，哦，原来只能这样，你理解我意思吗？那个地方一定要克服，不管你用什么方式一定要克服。然后另外一个我觉得你非常值得肯定的是你走出了你自己的舒适区，对，这个是我觉得要给你100分。目前来说我没有看到任何一个艺人这么敢挑战自己，就是相当于180度。